最近因为一个电视剧的热播，这个有钱的名流太太背几十万上百万的包这个事儿引起了热议。有人问我，英国有钱人显摆包不？你这是问对人了。彩铃，我关于英国的有钱人啊，我一个也不认识，我上哪知道去？虽然我不认识哈，但不当我观察他。你要问他显不显呢？我感觉都显。那我要有钱我也显，只不过是我对包这个事儿我没有那么大兴趣，因为不太了解。就直到去年我还以为 LV 和路易威登是俩牌呢。但我可以在别处嘚瑟呀，就我要有钱了，这房顶够呛能罩住我买6个金床晚上来回蹦着睡。我感觉这儿的有钱人呢，就是这个显摆的显点跟咱可能不太一样。就比如说他那个名流界哈，一有正式场合就女士戴那小帽子，就你看见没，小偏帽一别像那丝袜粘的似的，妈可贵了呢。然后我还认识个英国朋友，就他家就算我知道的人中就家境算最优越的了吧。然后他小时候就上那种比较高端的私校嘛，他说他小时候同学之间就老互相比，就是谁家给配置的这个6弯小马驹更值钱。所以我姑娘就在澳大去不了这样私校嘛，就算我使劲再使劲把这个学费给他赚出来了，他比那玩意儿你比不起呀。就比如说要是在普通学校，如果他们班有哪个同学买了个手柄游戏机，那咱买不起，咱使大劲咱买副嘎啦哈，反正都是就是手脑互动的游戏嘛。但你说如果他同学都有名种小马驹，你说我连个杂交小瘸驴我都整不着，那你说他整个瘸驴让人笑话了，完在学校心里受伤害了，你现在啥事都赖原生家庭啊。那等他长大了，人生无聊了，壮年秃瓢了，都赖我可不担这责任。那他们显摆的这点还有啥呢？就一时半会儿也说不完。反正我肯定现在是没尽兴，没唠够。你大礼拜天的没啥事儿，一会儿上直播间继续唠呗。但我不能保证我跑题跑哪去啊。放假第一天，正月里来是新年啊，初一是头一天啊，家家团圆对呀，少的老的拜年啊，人人脸上喜洋洋啊，哎呀呀呀呀呀，哎呀呀呀。上班第一天，哎呦我的妈！哎，不知道你们注没注意过这么一个现象啊，特别有视觉冲击。比如在伦敦地铁里，你就经常看到这种骁勇女子，身上呼一窝孩子，肚子前边背带背一个，手里拽一个，前边车上推一个。关键是他们婴儿车还经常有那种旁边带观景台的，躺一个站一个，就车里一个，随着车检阅的还一个。你说这外国女的她咋回事呢？她是钢铁女战士吗？一般来讲，国外爷爷奶奶姥姥姥爷帮着带孩子的极少，他们一个人究竟是咋做到的呢？首先不得不承认，就咱体格子确实不太一样。就我那英国好朋友艾莎，你们不也看着了吗？1.79米大个，160来斤，关键是那大胯，就别说生孩子了，就生个我也就是打个喷嚏的事儿。再一个，他从小习惯跟咱也不一样，姨妈照常露小肚，严寒从不穿衬裤，体能好比美猴王，抗压好比活马户。第二点呢，就是他们在带孩子的时候就给自己设置的这个标准跟咱们好强的中国妈妈也不太一样。咱们的标准是赢在起跑线，他们的标准是活到终点线。咱们是爱拼才会赢，他们是养活就算行。对于就是营养均衡啊、课下培训辅导啊啥的比较含糊。当然肯定也有高标准的，哪儿的人都不一样。咱今天聊的是大众啊。你比如说我婆婆哈，一个人带了仨孩子。我以前就寻思，你说她一个人带仨孩子，就这吃饭做饭这问题她是咋解决的呢？然后我婆婆跟我说，你老公7、8岁的时候就帮我给全家做饭了呀。我就寻思7、8岁咋做饭呢？后来我一看展示明白了，这根本不用一个7、8岁的人，只用一个过百天的猴。就是1把冰柜门打开，2把冻披萨拿出来，3放进烤箱。之所以得等到7、8岁，是因为你要是低于1.2米，你搬个凳子去够冰柜容易翻进去，变成冻结客。而且这不是我婆婆一个人啊，我看着的大多数外国妈妈都这么糊弄。第3点呢，就是他们真的疯狂依赖机械化，这个程度真让你震惊。咱又说我婆婆啊，那是一个多么干净的人，出了名的洁癖。就我平时吃饭，我要用我吃饭用的筷子去叨一勺老干妈，我婆婆都说，哎呀，你这不是在各种器皿之间鼓捣醋吗？玩细菌吗？哎，就这么一个洁癖的人哈，她自己的内裤和她老公的袜子，哎呀，我公公的脚哈，就一股螺丝毛蛋的味儿，还有厨房的抹布，包括她姑娘的旅游鞋，都放到一起在洗衣机里搅。你说这在我看来也是在各种器皿之间鼓捣沫子玩细菌呢。
反正这种事儿呢，说实话也没有谁对谁错，就是个习惯问题。而且这两年说实话我也变了，就退化了，也是没有时间啥事儿都亲手上。而且说实话就咱人类的手是好使，但脑袋更好使。有时候咱设计出来的机器吧，它已经达到了比你厉害的程度。所以说就最大化利用科技和工具，然后节省时间，你干点自己爱干的事儿。比如说我就是洗地机、洗碗机、洗衣机，夸夸夸全部插电，然后我坐下来叭叭叭跟你唠唠对婆婆的思念，是不是挺好？是这么回事儿。这个必胜洗地机让我网购一个样品，他们给报销。当时我寻思那行，如果用着感觉不咋好，那我就不做宣传了。完我把东西一退，我还能收个退款。你说我多坏，格局就这么小。但是我用了之后，真是我肯定是不退了。同样的时间内我的必胜亲儿子可以一边吸尘一边拖地。要搁以前还得是我大胖媳妇先吸地，完成表皮脱毛，我再好好拖地，完成深层润泽。你看这回表皮深层加灵活，解救老腰和废臀。洗完地之后你再给它放回去，快看，就自己给自己洗澡。我平时最闹心的事就是清洁东西的机器不能自洁。你看咱小必胜，自己洗完自己搓，2面不够4面搓。咋说呢？就正常来讲比较贵的东西我不爱宣传，说实话，因为越贵买的人越少。但是这个我宣传确实是因为它惊艳着我了，144年的品牌，而且一直专注于清洁，它确实是很好使。这现代女性一天活是挺多，担子是挺重，但是我就没有那个精力天天就喊口号，又公平又不公平的。我有那时间有那钱我多吃点，我多喝点，然后多利用科技，减少低效劳动，提高生活质量，我就挺乐呵。你觉得呢？哎，你们敢相信吗？我的大胖媳妇儿博士毕业了，雪人成为了一名博士。对，就是这个媳妇儿，我没换媳妇儿。失业之后想完成自己的学术梦，开始狂改论文。结果呢，第一次提交论文，他导师抠为的了；第2次提交论文，他导师又抠为的了，连他导师的妻子导娘呗，属于也抠了。他第3次刚要提交，我说你等会儿，你交一次他抠一次，你交一次他抠一次。你导师今年76了，你这是第3次交，他可经不起第3次抠啊！你的最后论文没提交上去，你把他给提交了。我说要不然你让你老师打个疫苗吧，他这疫苗不满第3针，你这答辩都难过60分呢。然后他跟他导师联系，他导师说我确实最近又非常不舒服，而且我现在面临着一些就是家庭婚姻的一些困境吧，我确实是很焦虑。我说他是不是又得了？你导师不是叫 David 的吗？就直接改名叫 COVID 的得了。正好他媳妇要跟他闹离婚，COVID 的 Hulk， 新冠绿巨人。反正不管咋地吧，就最后他是过了。但是我想说什么呢？就是真是不要盲目崇拜学历，一个人的智商其实他证明不了什么。娶了潘金莲的武大郎，想滑雪依然找不着腿；拿了博士的大雪人，上厕所依然找不着北。比如我老公前天跟我妈视频电话，给我急坏了。我妈跟他视频嘛，我妈说我看你今天外边天挺好，你带孩子出去玩玩去。我老公想回答呢，我要防晒，但是他的汉语不好，我也不知道咋寻思的，他就把防晒说成了防晒。然后他告诉我妈，不可以，我要防晒，我们都要防晒。我妈说你防不防晒的也不当你出门啊，你咋的？你防晒叠加了，你怕逮捕啊？你家是老赖呀？我老公也没听明白我妈说啥，问我妈，难道你不防晒吗？你不防晒吗？我妈说你们加拿大可能防晒，我们铁岭不防晒。铁岭呢人反正是比较要强，再说也便宜，不至于。我老公说贵要防晒，便宜更要防晒，加拿大要防晒，铁岭也要防晒，我们都要防晒。我的姥姥，我的妈妈，我的女儿都要防晒。我妈说你姥心挺大呀，你姥多大岁了？How old is your 姥姥？我老公说My 姥姥is 83。我妈说那老太太那么大岁数了，这要在中国，你妈咱讲话当姑娘的，不得帮一把吗？我老公非常认真呢。我姥姥的防晒是我姥姥的防晒，我妈妈的防晒是我妈妈的防晒。我姥姥不能帮我妈妈防晒，我妈妈不能替我姥姥防晒。我妈说啊，我听明白了，这是我老了，我要是有防晒也别指你呗。哎呀妈，别唠了，心拔凉。哎呀，给我老公也急够呛。哎呀，凉也要防晒，热也要防晒。哎呀。